巡查。回去吧，撞到房屋的家伙已经抓着了。啊，来看看，来看看，一起看看，我们把这条做过来，是吧？多谢你。各位呀，来呀来呀来呀，各位呀，来呀！哪吒、哈大、哈瑶妹，来喝口茶。大，宗婶，您的薄茶越来越好喝了。给你。哎呦，好大一头野猪，这是你们抓的？对，前些天这家伙撞倒了黑牛哥家的房子，我想着学好了武艺兵法，也该帮大家做些事情了。你这孩子又偷跑出城，小心被你父亲知道。这次父亲一定会夸我的。杜神，哪吒为我们大家做了件大好事呢。我们快走吧，不知道黑牛家的房子修好了没有。这个事情实在蹊跷，受损的房屋看上去是野兽造成的，可受灾的几户人家都是反对向东海缴纳水费的族人。水费，水费，城中用水与东海何干？城主，吴氏虽是小地方，但也不愿受此欺负，只要城主应许。坐。我们陈塘关与东海接壤，东海龙宫势力庞大，又扼住了我们通商的水路，遇上东海巡查只能退避一二。啊，城主，东海贪婪，可陈塘关势弱，不可将百姓带入水深火热之中。城主的苦心我何尝不知，只是一群顽固的村夫用东海的水浸得不交钱，拆了他们的房子，看他们能撑到什么时候。黑牛哥，看我们抓到了什么。哎，是那只撞翻了房屋的野猪。二弟快来看，那只可恶的野猪被抓住了。啊，哪吒，是你抓的？嘿，小意思。这下大家就不用担心野猪作乱了。真是太谢谢了。对了，你们饿了吧？不饿不饿，我们不饿。我给你们拿糍粑。糍粑。嘿嘿，博库啊！不好，只准拿两个。千万不能让哪吒见到糍粑。二弟，快去招呼大家过来，晚上我们吃猪肉。不缴纳龙宫水费，却有钱吃猪肉，岂有此理！这群刁民分明就是蔑视龙宫。
狩猎这么大的野猪，经过我们东海的允许了吗？哎，糟糕，好像是咱们用来种房子的野猪。什么？那可是咱们的摇钱树。东海的官爷，这野猪是我朋友刚刚捕获的，跟东海并没有关联。他说是他们捕获的。你说那个小个子当我们傻吗？就这么个小家伙。喂，你说谁是小家伙？哼，我可没空和一个小孩计较，不交钱就把野猪交出来。敢抢我的战利品找打。哪吒，不要冲动，别忘了老师教的，不能轻举妄动。啰嗦。这是哪吒打的，你们不能拿走。闪开。二弟，你岂有此理，竟敢出手伤人。糟糕，哪吒。大胆。你要不要试试？真是小看。这是什么东西？放开我。晚了。住手。哪吒。好你个小子，城主，少爷在巫师领地和东海巡查打起来了。什么？这孩子。小子，冲！哪吒！有意思。这个可恶的小子，休要得意，看我的。自投罗网。还有什么本事？你是什么人？得罪了我们东海龙宫，你们统统别想好过。东海可怕吗？我们给城主惹麻烦了。知道害怕了吗？东海龙宫比我们强大许多，还是不要招惹了。切，不过是群偷偷摸摸的臭鱼烂虾，管他什么宫，只要欺负百姓就要付出代价。住手！哼，便宜你们了！不要！原来是个虾皮！哪吒，你这孩子惹大事了！哼，为什么？我办了件大好事，好不好？好事？那我奖励你关禁闭半个月，好不好？关禁闭，这算什么奖励？城主父亲，是他们欺负族人在先，哪吒才……糊涂！那东海龙宫岂是我们能招惹的？别担心，这一人做事一人当。父亲，这事儿是我干的，我认罚。但禁闭半个月太不公平了，我回家要告诉母亲，让她也不理你半个月。别，三天，禁闭三天。
这事儿你确实做得鲁莽。好吧，真拿你没办法。他光着小脚丫，他踩着风火轮，他穿着红肚兜，插着两个冲天酒。小小英雄小哪吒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活泼可爱有想法，善良勇敢就是他。小小英雄小哪吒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战天斗地保卫家，守护正义就是他。小小英雄小哪吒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活泼可爱有想法，善良勇敢就是他。小小英雄小哪吒，小小身躯造神话，山巅斗地保卫家，守护正义